他知道我们两个差17岁，嗯，怕什么？怕生病，以后要推我做人。对，甚至那时候结婚前一天，他妈还说没关系，我们桌子定了，但是你如果要悔婚，我马上全部取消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当请客吃饭。你不想结也没关系。第一次吃饭我就开始剥虾，来，可以哄妈妈，妈妈来，我就剥虾。人家没有嫌你走脏，没有，你也去，我说嗯，摸，都睡了，都睡了。每周一二晚上10:15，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阿姐万岁。